Hello，大家好，我是19酱玉乐老师。那么今天这一堂课呢，将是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关于我们柔光润唇2.0的色料需要搭配一些什么其他别的工具来使用呢？往往就是我们在操作的过程当中会有很多宝贝，然后说老师，为什么我做出来的颜色没有你一样那么密实？然后我上色的速度为什么没有你那么快？那么其实在我们整个操作的过程当中，对于工具的选择和产品的一些搭配，然后也是很至关重要的。好，那首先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首选在搭配这一款饲料的时候，我们首选的仪器呢，将是我们的小刚3.0。那这款仪器的话呢，它的主要的就是上色快、留色匀，并且呢，它的这个出针呢是非常的稳定，而且的话呢，它是一个空心马达杯的一个转速，所以相对起来就是稳定性特别的强，然后操作起来也会特别的快。那接下来也让大家看一段我们的这个小刚3.0的视频，好吗？大家从视频里面也有看到，我们3.0的这一款小刚同学的话呢，它是有可以什么呀，在就是手握的这个地方的时候，它是可以什么样？是可以旋转伸缩的啊。所以在我们上针的时候，调整出针的长短，然后会更加的便捷一些。好，那仪器选择好了之后，我们将会搭配用哪一些针来操作呢？首先我们会用到我们的什么？就是最常用的，大家会最常用的就是我们的单针，对不对？那我们小刚3.0的话呢，里面配的一个单针的话呢，是我们的作为唇面大面积来上色使用到的单针，可以用我们的0.35的一个针丝。这个0.35的这个针丝的话呢，针尖是非常的锋利啊，所以说它上色的话呢，也是会非常的怎么样？非常的快速的。非常的便捷。好，那除此之外，还有一个跟这个相匹配了，还有一个发丝针。发丝针的话呢，也就是它的针丝的话呢，只有0.16，看到没有？它只有0.16的一个针丝，所以相对来说它是更加的细腻。它主要用于什么地方呢？这个针丝0.16的针丝的话呢，主要用于我们的唇边和我们的这个唇部需要转污的地方，还有我们唇形以外出现色沉，需要进行把它淡化这些地方的话呢，都会用到我们的这个0.16的发丝针。好，那这些针丝将配合会用到的我们的一个灰姑娘的针帽。大家都知道，我们19酱的灰姑娘的针帽的话呢，也是我们的一个专利针帽啊，它是可以很好的、有效的、大量的储存色料在我们的这个针帽里面的。你会发现，这个针帽呢，它是呈一个漏斗状的，所以呢，色料储存在里面之后呢，在操作的时候不容易漏色，不容易喷色。并且取一次色料之后呢，你可以操作200针以上，绝对没有问题。所以做唇的时候，最怕的是什么呢？最怕的是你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刚刚针一上唇面，色料就怎么样？就堆积在唇面了，对不对？色料堆积在唇面之后呢，你就没有办法快速有效的，然后来知道我的针到底上在什么部位了，对吗？好，所以呢，这个灰姑娘的针帽呢，就帮大家呢减少了这种漏色和喷墨的这种情况，所以让大家操作起来的会更加的便捷一些。好，那除了我们的单针以外呢，我们现在呢也给大家呢上了一款什么呀？操作比单针快3倍以上的快3针。看，那这个快3针的话呢，就是在我们原来单针的基础之上，速度快了3倍。所以呢，相对来说的话呢，也是
特别针对于我们的一些小白和一些就是操作纯不是很多的纹绣师来讲，然后更加的做纯会更加的便捷，更加的方便了。而且的话呢，就是它后期的上色的饱和度和这个颜色的实度是非常的强的。所以，那么我们嫌单针做的过慢的宝贝，那就可以怎么样？可以直接用我们的快3针来进行大面积的上色，然后呢，再用我们的单针来进行修细节即可。好，除此之外的话呢，我们也即将上市了，还有一个快5针。那有些宝贝可能就会问了，老师，快3针和快5针这2个针到底有什么区别呢？我应该选择哪一款更好了？好，那在这里呢，跟大家也同样普及一下。快3针，你想要后期留色更实，饱和度更高，那你就选用快3针来进行操作。如果想要后期的颜色更加的通透一些、自然一些，成雾感更强一些，那就用快5来进行操作，明白吗？因为针越多，相对来讲的话呢，它所受到的阻力它会稍微偏大一点点，所以呢，它所刺入进去达到的上色的皮层会有少许的差异，所以这样的话呢，也是帮助了大家，就是更好有效的，然后来控制了你的一个上色出现这种出血呀、发瘀发污的这样的一些情况。好，那除此之外的话呢，我们在使用的过程当中，操作纯面的时候还会用到什么？会用到我们的中途锁色膏。我们现在的话呢，这个是叫中途清疏润膏，那它是帮助我们在操作的过程当中来清洗我们纯面的一个辐射的。有些宝贝在做纯的时候会说什么呀？会说纯面会怎么样？偏干，对不对？然后呢，色料呢会封在上面，对不对？所以呢，那可以了，就是用我们的中途疏润膏，然后来进行清洗辐射。这样的话呢，因为它是什么？它是油质的，看到没有？是属于油脂，非常的滋润，所以它在既可以帮助你快速清洗辐射的同时，也可以帮助了润我们的唇部，这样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呢，唇部就不容易出现干纹的情况。好，这是关于我们的这一款中途疏润膏。那除此之外，有些宝贝在刚开始做的时候呢，可能手法的轻重还没有更好的掌握，很容易出现有扎重的情况，对不对？那稍微扎重一点的话呢，就有可能会出现局部的发污的情况，对吗？好，那这里呢，分享一个秘诀给大家。当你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如果出现了局部发污发瘀的情况的话呢，那么大家可以配上我们的这一款眉清，看到没有？那这款眉清的话呢，你只需要把它涂抹在我们这个发污发瘀的地方，然后它等3到5分钟之后，这个发污发瘀立马就给扩散掉了。如果你操作完整个唇之后，发现局部也有出现发污发瘀的情况，同样也是将全唇涂上这个眉清，然后呢，让它就这样裸露着在空气当中，让它敷一个3到5分钟即可。这样你就会发现唇部的这个发污发瘀的就会怎么样，慢慢的全部都给扩散开了。好，那最后的话呢，还有一个什么呀？我们对于很多一些下店的纹绣师来讲，然后最好的一个福利就是我们的什么这个泡泡我。以往的话，大家在下店的时候，是不是会怎么样？要带大包的棉片，是不是？就光所用到的辅助用品这些东西的话，都要清一大包，是不是？那现在可好了，现在的话呢，你这一颗泡泡我就可以做半个唇。所以让你做整张唇的话，最多2颗泡泡我就可以了。这样是不是大大的节省了你外出，然后你的这个工具包里的空间，对不对？而且的话呢，对于顾客来讲，我一般的话会直接展示给顾客看。我会跟顾客讲，亲爱的，你看我们所给你用到的这个压缩棉，用到的这个棉片都是什么呀？都是独立包装的，一克一用的，所以我们都是高标准、高要求的。所以你找我们做纹绣是绝对是找对了。好，那这里的话呢，同样呢，我也演示给大家可以看一下。你看，一颗泡泡我，然后呢，我们滴上我们的生理盐水，看，慢慢的泡大，泡大，泡大，是不是？
然后这一颗泡泡我的话呢，里面呢是有12张，这个大小呢也是我们就是做纹绣的过程当中刚刚好的一个大小，所以也不需要你再去怎么样，再去减它一个大小，对不对？你看。这样就是我们在使用过程当中的时候，刚好的这么大的一个大小，所以用起来会非常的方便，而且它比我们市面上面所见到的一般的棉柔巾要更厚实一些，所以你使用起来的时候呢，也不容易出现就是说色料很容易渗透的这种情况，因为棉柔巾过薄的时候，你在擦拭辐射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很容易渗透到我们的手上，对不对？所以说，然后这个厚度的话呢，也是比普通的棉柔巾要厚实很多的，所以用起来的话呢，非常的便捷好用，而且的话呢，也是非常的实惠的。好啦，那么这些的话呢，就是我们在做唇部的时候会用到的所有的工具和产品。那接下来的话呢，我将在仿皮上面呢跟大家演示一下关于我们的这个单针和快散针如何来使用来操作具体的。我们先带大家一起来看一下我们的单针。单针是怎么样来操作的？好，我在上单针的时候呢，我一般不会把针直接取出来，我会怎么样呢？我会在针的屁股这一端，然后呢，直接把这个纸把它戳穿，然后呢，把针露出来多一点，拿着就是在针整个上针的过程，我的手是没有触碰到针尖的，看到没有？好，直接这样将这个针呢上到我们的这个小钢 3.0 这个仪器里面去，上好之后，再把这个外包装纸然后给去掉。好，那同时我们再来上我们的什么？上我们的这个，上我们的这个针帽。好，上针帽之前呢，还要做一个动作，就是用我们的棉柔巾呢，然后来去擦一下我们的这个针，因为防止了有时候有一些针丝了出现什么呀？出现磨损或者弯曲的情况。那这样擦拭一下的时候呢，如果你发现上面有刮，就是有刮这个棉柔巾的这个湿在上面，那就说明这个针丝是有变形的，是有受损的。那我们就需要换一根针，因为在操作之前这些动作没有检查到位的话，有时候有些宝贝就是说，老师，我用同样的方式、同样的针、同样的东西来进行操作，可是为什么我今天做唇比以往总是慢很多，而且发现上色很难上色？其实这个时候，你当所有的检查完之后，你最终你还要检查一下什么？还要检查一下你的针，就是看你的针丝到底有没有受损，因为针丝受损之后，它也是会影响上色的，而且的话呢，甚至会造成唇面皮损过大。好，再将针帽上进去，上好之后的话呢，我们开机来调整出针长短。好，在开机的时候呢，大家注意一下，我们 3.0 的这个仪器呢，在关机的状态之下的时候，我们初次开机是需要长按键的，所以长按开关键。当上面的数字显示之后，就代表已经开机了。那开机之后的话呢，来进行调出针长短。这个出针长短的话呢，是可以直接进行旋转我们的金属这个地方来看，往左边旋转，然后是调长；往右边旋转呢是调短，就是将针缩进去的。好，这个时候我们调出针调到多长呢？一般我在操作的时候呢，是将出针的长短调到我们2毫米左右，2毫米左右。好，出针长短调好之后呢，我们可以再调一下档位。那如果是在做唇面的时候，我们 3.0 的话呢，可以调3到5档都可以。我一般的话呢，会将档位适当的就是会调低一点点，这上面有个加减号，看到没有？然后我一般的话做唇会调到3档，然后来进行使用。根据你操作手的速度来决定你的档位的快慢，明白没有？好，那现在调好之后，我们关机来进行沾取色料。建议大家关机沾取色料。虽说我们的这个
芥子杯它是软胶的，是软硅胶的，看到没有啊？但是它在使用的时候，即使你开机的状态之下，然后这个针碰到这个针壁，碰到这个杯壁了之后，它也不会怎么样，也不会出现说这个会擦伤这个针尖呐这样的情况。但是的话呢，就是有些宝贝呢，特别就是手法还不娴熟的时候，如果你开机取了色料的话呢，吸入进去的色料过多，然后导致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呢，手的速度跟不上，就会导致出现可能会有漏色的情况，明白没有？好，所以说那针对于你的手法，如果还不娴熟的话呢，可以关机取色，然后已经很熟悉的纹绣师的话呢，那你可以开机取色是没有问题的，看到没有？你看，如果我放在里面稍微时间长一点的话，这个色料看到没有，就吸到我们的针帽里面去了，对不对？然后这样你会发现，看这个色料，我不管怎么样，它都不会漏出来，不会滴下去，是不是？所以这个灰姑娘的针帽的话呢，是可以很好的、有效的帮助了我们把色料锁在这个针帽里面的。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单针操作唇。单针操作唇的话呢，我一般的话采用的是什么？是斜刺加点托。好，斜刺是怎么样的呢？就是正常握笔的姿势，然后呢斜着刺入我们的唇面，再怎么样呢？再出来，那我们再把速度加快。我擦掉，大家看一下，我这你看斜刺，这样就是有什么呀？它是直接的话呢，就是有点，然后形成的一条线，对不对？这种的方法的话呢，就是上色了会非常的实啊，所以呢，你就不用担心说后期留色会花呀，会出现什么这样的一些情况。好，那同样的话呢，我在我们的模块上面给大家呢来演示一下，来看我们呢，这是一个仿真人的立体唇形模块。那我们在做唇内湿区的时候，好，我们可以把唇内呢往外怎么样掰出来一些，对不对？那做这个模块的时候，其实是可以怎么样？这样稍微的捏一下，看我们再来做唇内湿区。做唇内湿区的时候呢，你看针这样斜着，然后刺入到我们的什么呀？这个下去，好，然后这下去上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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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不是？好，我们再加快速度，加快手的速度，来注意看。看也是很快的，就是由一个点，然后连成了线，是不是？看是不是很实？好，我们再来由线让它形成一个面，就是在刚刚走过的这条线的下方，然后返回来再走一排。好，我进行这个动作，反复的来回操作。慢慢的往下移动，由点成线，然后由线成面。看，是不是超级快，也超级实？所以往往大家平时在做点针的时候都是怎么样点的？大家做点针都是这样点的，是不是？你们做点针是不是都这样的？然后做完了就是说，老师呀，有没有快一点的方法呀？这个点针实在是做的太累人了，一个唇要做5、6个小时，做完了之后呢还不满意，上色还不实，饱和度还不高。你看这个点完了之后，是不是中间都是空的？是不是？然后都颜色几乎还看不见，不显色，对不对？所以就是同样的单针。它是怎么样？你想要达到什么样的一个效果？这个走针的方式方法不一样，它所呈现的效果和结果是不同的。好，那在针对于我们唇边的时候呢，大家要注意了，唇边的地方我们就要换我们的什么呀？换我们的发饰针来进行操作了，并且还要注意唇边入针的角度。大家注意观察，特别是我们的上唇，你看这个上唇的话呢，我们的上唇边缘它。如果你是还是按照我们刚刚唇内湿区的这个角度斜刺进去的话，
那你看，我从上面这个针是从上面的这个唇边缘进去的，可是针进入到皮肤之后，就穿透到哪里去了？就穿透到这个皮肤以外的下面的里面去了，对不对？所以这样后期时间长了之后，这个唇边缘就会出现什么呀？就会出现晕开的迹象，是不是？所以在做唇边的时候，我们的仪器要怎么样？我们的仪器要垂直，看到没有？我现在在我的镜头的下方，所以你看到我的仪器这样是呈垂直的状态，就是在做唇边的时候都是用垂直的这种状态来做。下唇的边缘可以稍倾斜一点不要紧，因为你发现下唇的边缘你倾斜刺入进去的时候是刚好在唇面下面，对不对？所以没有关系。好，这是关于我们唇边。那么再接下来呢，跟大家演示一下我们的快3针在唇面的一个上色。好，这是我们的一个快3针。快3针在上色的时候呢，上针的时候可能就需要把这个针露出来了。那拿上我们的这个棉柔巾，用棉柔巾包住针尖，再呢把针屁股上到我们的这个锁针口里面。好，上好之后，你看用手拎着这个针，用手拎着针的时候，仪器它不会脱落，然后就代表着你这个针已经上稳上紧了。好，再上我们的快3针帽。快3针帽呢，跟我们的单针的灰姑娘针帽是一样的，它也是一个专利针帽，就是同样它是可以帮助什么呀？帮助就是储存色料在这个针帽里面的。好，我们来开机调一下出针长短。好，这刚刚调过，所以现在我刚刚一上去，这个出针长短就正好是2毫米左右。好。这个时候大家注意，快3针的话呢，建议都是关机取色，单针你可以开机取色没有关系，因为针越多的时候就代表针帽口越大，对不对？针帽口越大的时候，开机取色的时候，它会吸入的色料会很多，色料过多之后，你在操作唇面的时候就会出现什么情况？就有可能就是会漏色，然后呢，你就可能会看不清。所以说，我们建议的话是关机取色，就是快3针啊，快3针关机取色。好，并且蘸取色料的时候呢，只需要针帽口碰到色料就可以了，你不需要将这个色料埋到哪里。你比如说，你要是一满芥子杯的色料，你直接把整个针帽插进去，都插到这里来了，那你的色料就灌进去太过多了，明白没有？所以只需要针帽口碰到这个色料就可以了，它自动的有色料就吸入进去了。这个时候我们再来开机来进行使用。快3针来使用的时候呢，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唇，如果针对于唇内湿区和唇面大面积上色，想要它更快更好的话，我就是通过大量的真人实操之后发现呢，就是这种横向，看到没有？这种横向的3针同时出色，你看我做一排看一下。看，是不是特别快啊？这就是上色又快又实的，然后最好用的一个方法。那早前的时候呢，也有教过宝贝们，就是这样，是不是就这样平行着呈一字形的，然后这样走，对不对？这样走也可以，但是这样走相对来讲，你看它就会慢一点，是不是？因为你这样走的话呢，它是一排一排的，就是只有一排针再这样走，它同样也会上得很实，对不对？但是相比于就是把这个针横向的这样走来讲的话呢，它会慢一些，明白没有？好，所以它两者的话呢，出来的效果呢也会有就是差异。
我通过检测之后发现呢，我们横向呈一字形的这样走了，它后期就是会通透一点，饱和度呢会低一点。如果你想就是饱和度更高更实一些的话呢，那就像我刚刚第一次的，然后这种操作就是什么？就是这样横向，看到没有？看这个针，这个是侧着的，就是侧着的，然后3根针同时怎么样？这样一下去是不是就3个点，对不对？3根针同时的，然后横向这样走，看到没有？然后走一段之后，这是3条线，是不是？我们再返回去，返回去的时候呢，适当的往下移动一点点。为什么要适当往下移动一点呢？是因为你返回去的这个针需要去填补刚刚走过的这3根针中间的空隙，这样理解吗？好，所以它是需要往下微微的移动一点点，然后再退回去。好，再往下继续移动一点点，再开始走过来。好，再移，就是这样，速度比较慢一点的往下移。然后在上面走的时候呢，并不是说针在里面来回这样拉啊，不是的，是在快速的点拖。这个快速的点刺的话，也叫快速的点刺，就是什么？就是我们的手在里面是什么呀？速度非常快的。你看，我在一个地方这样演示，看到没有？就是手的速度非常快的上下在移动啊，只是我在上下在移动的同时，也在怎么样？针也在往前面在移动在走。明白没有？所以它不是说把针埋在里面，然后在里面去割肉，不是这样的啊。手上下快速的移动往前面走，明白没有？好，那这个是关于这个快3的这个走法。那到我们唇面的时候，到唇面的这个区域的时候呢，走针你也同样可以这样走，只是入针的深度怎么样？入针的深度可以稍微偏浅一点。在唇内失区的时候，入针的深度可以深一点，大概在1毫米左右。那到唇面的时候呢，我们入针的深度呢，就大概在0.5到0.8毫左右，明白没有？好，那这样的话呢，你才能做到一个渐变的一个效果。因为唇内的失区呢是不太容易上色和留色的地方，所以它上色呢需要深一点点。好啦，那么我们关于就是这个常用到的快3和单针的一个操作，就是以上的这些针法。除此之外，我们最后整体唇形做完了之后，会用单针呢来进行收一个细节，比如说中间有些哪些衔接过渡不到位的，有一点点色差的，有空镂空的，都用单针呢去把它修补一下，去调整一下。包括唇形外缘，然后有些地方唇形不好的，我们需要用发丝针结合我们的透白，然后呢把唇边缘修饰干净一些，让唇形呢更加的立体一些，更有高级感一些，明白没有？好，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的一个快3针和单针的一个使用方法。在后面的课程里面呢，我们将还会有详细的针对于针法的讲解和解析，包括模块单练都有，好不好？那今天的这堂课就先到这里结束了，谢谢大家。